胡头，昨天刚入伏，今天又打着暴雨，这片海上被它淹了。没事，荷花荷叶好，我要就荷叶穿不不了。咱打点荷叶，回去弄个菜，咱叶来整点。快！这个。二叔，再打2个荷花，出2个菜。好，这个管。把它来住了，好，走。你们上不上吧？行噻，一会儿让他开闸。快！呀，胡椒粉，鸡蛋粉，这个胡椒瓣。上来。开始了，开闸。心里不动对不？没事。大黄，你要照着一直在喝。小荷菜肉尖尖椒，包肉油炸真不孬。下雨喝酒有情调，湖畔生活，嗷叫。